知道了，知道什么？陆朝夕干这些事情不是没有顾忌你的感受，他是故意的，他在刺激你，就像我小说里写的一样。为什么刺激我？你傻呀，他喜欢你，他想知道你是不是也喜欢他，啊不对，他肯定知道你喜欢他，他是想让你主动，怎么可能啊？你不会真以为那个跛脚的解释能骗到他吧？他可是只狐狸。你是不是想多了？ 特意让你去买了你喜欢的裙子，这摆明了就是要给你穿的。我敢肯定，什么追婚前女友都是骗人的。他没有这么幼稚吧？你不是说他工作之外就是这么幼稚的吧？明天他肯定会说前女友临时有事让你去帮忙，你就放心吧。什么放心？我又没有期待。少来，我还不了解你。 万一他让我去帮忙，我该怎么办？你就当不知道，拜拜吧，打开机，看他怎么样。这趟幸福的列车。 裙子很好看，很适合你。那是我穿好看，还是乔玉穿更好看？乔玉没穿过。那么着急让我送过去，都没试一下。游泳太累了。乔玉说，你们都很喜欢运动，都是能量很足的人，我以为你们不会累呢。吃醋了？ 我只是乔玉的替身，哪有资格吃醋？我都闻到醋味了。我这是提前进入状态，找那种被你追求、被你喜欢的感觉。对，是得提前进入状态了。你现在可是我的女神了。没错，半日限定女神。你是不是应该跟我说一下？ 和你爸妈吃饭需要注意点什么？我妈你已经很熟了，就像平时一样就好。她之前还会觉得我会喜欢你呢。真的假的？真的，你没发现她有认真的推销我吗？
有点儿。表面上看起来是和我一起吐槽你，其实话外音都是在夸你。不过，他应该和乔瑜更聊得来吧？连我妈的醋你也吃啊？只是随便说说。那你爸爸呢？会不会觉得我们这种关系交往不太好？有可能，但他会觉得我是单方面追求你，所以不会说什么的。更何况还有我妈在呢，不用担心什么。我才不担心呢，反正残局是让你来收拾。这批康乃馨都是上午刚到的，颜色都很正。我要12支，再配上一些满天星。好的。12支会不会太少了点啊？那你说要多少？就12支吧，听女神的。好。再要6支百合，简单包装就行。我回去是要拆花瓶的。好的。还想要什么？你们这里的玫瑰有几种颜色？有很多，您看您喜欢哪一种？看我干什么？想买什么就买呗。我都喜欢。那就随你的心意。每种颜色给我来2支吧。好的。你们这的花不是染色的吧？不是，都是天然的。那就好。是是是，你妙笔生花，料事如神。那是，这么多本小说不是白写的。哎，对了，你是不是告诉过陆朝夕我的笔名？他看过我的小说？没有啊，你不是不让随便说吗？我总感觉有点巧合了。那我帮你问问他。啊，算了，等你们真的在一起了再说吧。谁说要和他在一起？你们不是互相喜欢吗？谁说互相喜欢就要在一起？小叶子，我只是让你摆摆谱，故意矜持一点，你别给我干傻事啊！放心吧，我心里有数。我不放心，你心里都是负数。好，那先这样吧，晚上回去再说。怎么没搞那一束五颜六色的？刚试了一下，确实挺奇葩的。给你，特意为你准备的。为我准备的。今天是我妈生日，买点康乃馨也确实很应景。但既然都来买花了，不给女神买点玫瑰花，我妈会说我太不懂事了。也是，这样显得你追求我更真实一些。考虑的挺周全啊。那是，我做事一向很认真的。走吧。走。我们在家吃吗？对，我们自己做吧，可以吗？可以啊。还有什么东西需要买吗？不用了，我都准备好了。不用了，我自己来就行。好，你给我吧。谢谢。我来帮你吧。不用了，你去泡个茶吧。好。
你一直都这么热爱生活，愿意生活吗？什么叫愿意生活？就是有些人只在乎实在的收益，觉得形式、美感、氛围这些可能只对心灵有抚慰作用的东西并不重要，而有些人却愿意花时间心力去做这些，让生活活得别有一番滋味。我是这样吗？是啊，我记得桃源村的房间里你还采了一些野花放着，还手工做了一些小摆件，布置得非常温馨。还有我办公室里的花也是你提议放的，包括现在也是会认真的摆盘插花，布置了像模像样的下午茶。其实我很务实的，你没发现吗？这些都不需要我花钱，或者是都只需要花很少的钱。时间和心力也需要成本的，即使条件有限，你也会在有限的条件里活得更漂亮，活得更有滋味。我之前没想过，你这么一说好像还真是。其实我觉得人有的时候就像花，有的花生长环境好，阳光水分都很充足，还有人细心照料，自然生长得好。但是有的花生长在石板下，晒不到太阳，也没有充足的水分，但它们还是会努力扎根，绕过石板，向阳而生。你觉得自己像什么花？我应该不是花，我是叶子。虽然没有那么娇嫩好看讨人喜欢，但是更耐活呀。如果你是叶子，估计我眼里就看不到别的花了。你还真把我当你女神啊，小情话说得那么顺嘴。喜欢吗？喜欢。一会儿你爸妈来了，我肯定好好表现。啊，我爸妈到了，我去接他们。要我跟你一起去吗？不用，好好享受生活。叶石来，我今天不是开玩笑。好啦，真好看，和您的衣服也很搭。哦，谢谢。怎么样？挺好，儿子有眼光。西西呀，一直都很有眼光。妈，这是我跟叶石兰一块儿去挑的，我们同时看中了这一块。哦，小叶也很有眼光。阿姨，我还有一个礼物想送给您，您稍等一下。哎，好。哦，我怎么不知道呀？院长。这事儿我就不用和你汇报了吧？确实不需要。阿姨，这是我自己调制的香薰。哎呀，你还会调制香薰呢？没事瞎学的，很简单。嗯，很淡雅，闻闻，有一种远处是薰衣草花田，微风吹过来的感觉。这个很适合睡前用，你助眠。哎呀，我太需要了。非常喜欢，谢谢你啊，小叶。爱你喜欢就好。嗯，生日快乐。谢谢。哎呀，你看，只有女孩子送礼物才这么用心，不像他们俩，只会去商场给我买礼物。妈，我说你夸他就夸他呗，怎么还拉踩呢？这呀，就叫适度刺激，知道差距了，就得寻求进步。哎，肚子饿了。马上了，还有俩菜。叶石兰，该你了。那我先去了。嗯。
茶带酒，举个杯吧。嗯，妈，生日快乐！好，谢谢，快乐，谢谢。动筷吧。啊，甜心妈。嗯。来，甜心多吃点啊。这个是你喜欢吃的。好，你也多吃点。嗯。我听说呀，你们俩在桃源村还闹了点小误会。是，那个时候我还不知道换院长了，以为他是个骗子。西西回来啊，跟我说了这个事儿，对你啊赞赏有加。妈，你可别添油加醋啊。他夸我什么了？他说你啊很有正义感，但是个愣头青。他说你正直善良，但有点凶。他说你长得非常漂亮，这倒是实话。嘴上夸我，回来还不是故意吓我？明明是你心虚吧？这样说明你们俩有缘分，所以才成为朋友啊。也是，估计我要不当这个临时助理，我们就没有什么太多交集了。既然是缘分，说不定会有其他的方式，你想躲是躲不掉的。小野啊，你觉得他这个院长当得怎么样？挺好的。有没有什么地方需要改进的？爸，那要当面说领导不好的呀？你们俩不是朋友吗？那就应该直言不讳。是，只是我一时想不到。没关系，没关系，我也是随便问问。以后啊，你发现他有做的不对的地方，及时指出来，不要有顾虑啊，更不用怕他。你看他哪有一点怕我的样子呀？不怕就好。我还担心呢，今天是你强拉着小叶来给你妈妈过生日的。没有没有，阿姨平时很照顾我，我今天是特意为阿姨来的。嗯，小叶是特意为你来的。啊，今天我过生日，小叶特意为我而来。我没这个面子吗？我还以为啊，他们俩是那个……哎，年轻人的事儿，我们就不要瞎操心了。我操心，还不是你老在操心呢？那西西这么优秀，我用操心吗？眼泪也是上去了啊！你看，你看，你不也在操心？整理好衣角，准备迎接你早晨第一个拥抱。空气配合音乐塞满，淘气的桥段是甜蜜解药。Oh, you're so beautiful, you're so beautiful, yeah. 习惯了你的无理取闹。Beautiful, you're so beautiful.厨房已经收拾好了。哦，谢了。我爸妈没有让你觉得不自在吧？没有啊，你爸还挺让人出乎意料的，和上次在办公室见面又不一样。我也觉得挺意外的，估计是年纪越大，心态也在改变吧。要是我爸还在就好了。我没事儿，就是感慨一下，我表现的还可以吧？啊，非常可以。你是什么时候准备的香薰啊？就是陪你买完礼物之后啊。那个时候就知道要过来了？当然不是，我
是想着下次跟阿姨见面的时候给她。他们有说什么吗？我妈一直都很喜欢你，我爸觉得你落落大方，也很满意我们现在在一起的状态。那我的债也算还清了，顺便给你留了一个难题。说的好像在报复我一样。你要送我回家吗？啊，当然。走吧。不打算说点什么吗？说什么？关于我说的，我今天没有开玩笑。没有开玩笑是什么意思？意思就是我认输了，我喜欢你。是我在追求你。哦，哦，果然你早就知道了，难怪今天这么从容啊。你不追乔云了？我明明想说的就是你，是你非得说到乔云那儿去了，好不好？那一起去游泳也是我让你去的。可不就是我太幼稚了吗？是不是？哎，我向你道歉。不用道歉，我又没说要当你女朋友。是，女神很难追的，但我会继续努力的。其实，我今天也有一些话想和你说。哎，你等会儿啊，我先找个地方停下来。我怕待会儿情绪太激动了，这不安全啊。没必要这么夸张吧？听你这前奏，当然有必要了。想说什么就说吧，别有压力。我就是想找个安静放松的地方。陆朝夕，谢谢你喜欢我，我也喜欢你。你也早就知道了吧？我又不傻。其实，在我意识到自己喜欢你的时候，我很担心。为什么？因为我觉得你不会喜欢我，也担心你喜欢我。担心？我闺蜜开玩笑说，你是我的救星。从桃源村把我调回来，又在我要向皇主任低头的时候拉了我一把，假扮我男朋友让我妈安心，知道我很多过去的事，所以我在你面前总是窘迫的、可怜的、让人同情的。所以你担心我喜欢你，是因为同情你。有一点，有人在街边看到可怜的小猫小狗，不也会心生怜悯吗？那你是小猫还是小狗啊？我说认真的。我也是认真的。叶诗兰，我不是你的救星，你的救星一直都是你自己。那个即使小时候家庭出现变故，即使成长条件没有那么好，
即使工作上出现很多的麻烦，但依然热爱生活，相信美好，想要靠自己的双手创造条件，活出更漂亮的自己。同情是正常人的本能，我承认我同情你，但我更欣赏你。也许我会同情很多很多的人，但喜欢的只有你，只是你。那你继续说吧。我记得你说过，感觉是很玄乎的，是很不稳定的。所以，你确定你喜欢我，你对我的感觉不是临时的，或者是你搞错了？为什么会觉得是搞错了？就是这件事儿，我也是有责任的。在我们假扮情侣这个期间，我也很开心，很享受这种暧昧，甚至有一点沉迷。这话说出来好丢脸。没有，我也有。我是不是有一些过于亲密的言语和行为？有，而且让我心神荡漾。在我以为你只把我当朋友的时候，我都怀疑你是情场高手了。那个时候我已经喜欢你了，只是我自己没有意识到。其实，在更早的时候，我就对你有不一样的感觉。那时候只当作是一种片刻的吸引力。我知道自己想要的是一种持续的而又情不自禁的喜欢。这种喜欢是忍不住的想要聆听对方，整个人都变得很奇怪。院长，晚安。院长，晚安。这种喜欢是想方设法的想要见到你，只要见到你就觉得欢心。上车。这种喜欢是不由自主的心动，是深深的吸引，是烙在心头的魔法。你给我带来的还远远不止这些呢。我想跟你聊天，听你说话，分享彼此。我对你的喜欢，不是一时半会儿的心血来潮，是越来越确定的，心之所向。你真的这么喜欢我？对。You are part of my life, you're my shining armor. Now I'm pretty sure. 还没说完。其实，我想好了，我要跟你说清楚，被你喜欢是一件很幸福、很开心的事。我也很想贪恋这一天和你在一起的幸福，然后就回到各自原本的位置中去。我很清楚，我是一个性格很别扭的人，只是没有在你面前展露，你也不一定喜欢。我也清楚，从小到大我都是一个福气不多的人，
所以每当我太沉浸、太得意的时候，我就会警惕，问问自己是否可以承接得住这样的幸福。我是个懦弱的人，又希望得到，又不想失去和落空，你能明白吗？虽然没有办法感同身受，但我理解你。你知道这是什么地方吗？什么地方？我们看见彩虹的地方。你等我一下。别光站着不动啊，转过来摆几个姿势吧。因为看见彩虹了。彩虹？嗯，下午看见了彩虹，晚上又遇到了好事儿，所以心情好。你真买了这样一束花？对啊。我怎么没看到？这就不告诉你了。你说看到彩虹会遇到好事儿，那我就把彩虹送给你。彩虹，很有意思的名字，谢谢。你也别有太大的负担，就是一束花而已，也不用着急拒绝我。虽然我不能保证以后在你身上只会发生好的事情，但即便发生不好的事情，我也会尽我所能让它朝着好的方向发展。走吧，送你回去。陆朝夕，我的话说完了。You are part of my life. You're my shining armor. Now I'm pretty sure we will come to the end. Just me. 我想好了，这世上本来就有很多不确定的事，但是当好事来的时候，就要抓住。这一次。我也要得意忘形。你这就得意忘形了？想什么呢？其实我预想的不是这种结果。所以呢？所以我在想，我是不是又被你洗脑了？被洗脑的人才不会有这种意识呢。没事，就算是真的，我也认了。你这心里比谁都要老主意啊。我有点好奇。嗯，你带我去那儿，又给我准备了花。如果我没有答应你的话，你会不会失落？不会啊。
不会吗？在我看来，只要我们是互相喜欢的，其他问题都不是问题。真会说话，嘴这么甜，这么会说情话，你那些前女友是不是都很受用啊？你这身份转换的挺快啊，都学光明正大吃醋了。谁让你之前故意让我吃醋的？我道歉了呀，而且谁让你嘴硬啊？我哪有嘴硬，是时机未到。哦对，你嘴巴很软。讨厌。我到了。你该不会一觉醒来，明天又说今天晚上是个意外吧？你把我当什么人啊？把你当女朋友。但你可是有前科的。你放心吧，只要是我决定了的事，我就会尽力做到。不信，来吧。怎么，忘拿东西了？刚才光顾着拉钩，忘了盖章了。这表白花是不是有点太花里胡哨了？没有啊，就七种颜色。就七种颜色？你俩这是要召唤神龙啊？什么召唤神龙啊？这花有名，叫彩虹。每种两只，一共十四只。十四？有什么说法吗？我跟你说，他还买了粉色的玫瑰放在他家，我数过，一共十三只。一三一四。哎呦，这陆兆熙也太会来事儿了吧？这哪叫来事儿？这叫用心。你喜欢是用心，不喜欢就是恶心。我喜欢呀。哎呦，小叶子，你变了。我以前让你看我写的小说，你觉得肉麻发腻，起鸡皮疙瘩。现在轮到自己亲自上阵，完全沉迷了吗？我以后会多看你写的小说的。这不是重点。那什么是重点？陆朝夕是怎么跟你表白的？你是怎么接受的？展开讲讲。我就知道你不会放过我。怎么说，我也算是你们俩的大助攻呀。好，那我就给你好好讲讲。这趟幸福的列车，也曾经大雨滂沱，那一刻风吹过，留下太多未知的颜色，一点点靠近，在过程中倾听，习惯了若即若离，眼神感应，一步步陷阱，思绪无比广袤的森林，我们边邂逅边追寻。Can you
点不自觉跟随你的视线跳动的心一样致命，这就是永恒的命题。我们边邂逅边追寻爱的夜空里的星星，如果两颗心在一起就找到成长的意义。庆幸遇见你，啦啦啦啦，庆幸遇见你，啦啦啦啦，庆幸遇见你。咋？早。Beauty.